男人是远近闻名的一代赌王，随意摇动骰盅便是三个六，让底下的众人惊叹不已。不曾想小鱼见状却兴致缺缺，认为这就是雕虫小技，根本没有什么了不起的。哼，好啊，你来试试。哎，大家都是好朋友嘛，马总我要见识一下小弟的绝活，难道我能不给面子吗？小鱼闻言立刻喜笑颜开，不经意间扯下圆球的一根头发，而后来到马总管的面前，准备显摆一下他的高超赌技。我也来个六六六啊。小鱼利用圆球的头发出老千，轻松弄出了三个六，让台下的众人接连喝彩。马总管见小鱼如此的嚣张，要求小鱼重来一次。再来一次吗？哦，马总管要再看一次啊，那有什么问题嘞？来。小鱼还没意识到事情的严重性，再次来了一波花里胡哨的操作。可正当他满脸得意要用头发出老千时，却被马总管将手死死按住。我来开。二四六。大家看清楚了啊。马总管展现出身为赌王的高超赌技，没有任何出老千的痕迹，就轻松摇出了三个六。紧接着他再次难度升级，用出了各种各样的方式，堪称是一场视觉盛宴，每一次都能轻松地摇出三个六，最后更是将三颗骰子扔了出去，在众人不可思议的目光下落到地上，急速地旋转了起来。你那些小把戏只能在大街上骗骗小孩子，赢几块冰糖葫芦而已，居然敢到这儿来献丑。小鱼这次明显是在关公面前耍大刀，显得非常的不自量力。他冷静下来，痛定思痛，想要学马总管那样直接靠技术就能丢出三个六，然而这种难度非常之高，小鱼绞尽脑汁也未能做到。小鱼还学着马总管丢出骰子，结果骰子反弹回来差点打伤小鱼，让刚刚赶来的宇文霜大笑不止。小鱼看不惯宇文霜嘲笑他，拿出一锭金元宝作为赌资，要和宇文霜对赌一次。宇文霜闻言来了兴趣，答应了和小鱼对赌。好，那怎么赌？谁的点数大谁就赢了。好。宇文霜轻松掷出了三个六，小鱼再次遭到啪啪打脸，没想到宇文霜也如此的厉害。宇文霜高兴的离开后，不甘心的小鱼多次尝试却根本没办法掷出三个六。很快一个老婆婆的身影映入眼帘，小鱼鬼使神差的询问老婆婆要不要和她赌一赌大小。赌？赌什么？我用身上的衣服跟你赌。啊，六六六啊。老婆婆原来是一个深藏不露的高手，同样轻松掷出了三个六，赢走了小鱼的衣服，好不狼狈。画面一转，小鱼怀疑不二庄发生的鬼火自燃与上次袭击他们的小江有关，于是带着无忌跟踪小江，不曾想跟到一片空地却失去了小江的身影。正当两人寻找小江之际，小江突然从身后的竹林杀出，打了两人一个措手不及。武功略高一些的无忌立刻拔剑出鞘，挡住了小江的第一波攻势，与小江持剑对峙了起来。为什么跟踪我？我们正想问你，我们跟你有什么深仇大恨，为什么你要杀我们？看你们不顺眼。话不投机半句多，小江再次持剑杀来。身为天门十二奇之一的黑旗，小江的武功已然跻身江湖一流，远远超过小鱼和无忌，仅仅不到三招便将小鱼踢飞出去，失去战力，只剩下一个无忌苦苦支撑。以无忌二流中期的实力，本来不是小江的对手，哪知小江胸口突然传来剧痛，瞬间失去战力，败在了无忌的剑下。无忌也没有趁人之危，只是一剑穿透了小江的衣袖，这让小江对无忌有所改观，询问无忌为何不杀他。你为什么不杀我？我找不到杀你的理由，可是我要杀你啊。你要杀我当然不行，可是不代表我就要杀你。小江被无忌的大度所感动，杀意渐渐化作了善意，有了和无忌小鱼结交的念头，于是他出言提醒两人不二庄鬼火一事和他无关，随后潇洒地转身离去。话分两头，天下第一高手明月公主重出江湖，遇见了一个酷似燕浩天的白衣男人，不由得偷偷跟踪起了他。你为什么不跟我比武？难道是因为你眼盲了所以怕输？我们是两个世界的人，我放不下江湖事，你看不起江湖人，勉强走在一起大家都会痛苦，我情愿把那份感情永远放在心中。